日本本土突然大爆炸。今天是2025年12月2日，天亮播报的国际上3件大事值得关注。以下内容均来自于官媒报道。第一件事，俄罗斯战机逼近，波兰领空警报大作。据参考消息报道，在监测到有4架米格31战斗机正在向俄罗斯西部边境飞行后，波兰武装部队和驻扎在波兰的德国防空部队让防空系统进入到最高戒备状态。部署在热舒夫机场的2套德军爱国者防空系统启动迎敌。德国空军官兵参与了应对行动，热舒夫机场承担了西方援助乌克兰的大部分军事物资的转运任务。北约方面称，俄罗斯战机在不久后返航，这不由得让人疑惑不已啊！俄军的战机又没有闯入波兰领空，甚至没有抵达乌克兰西部，那波兰与德国为什么要这么慌乱？此前，因为波兰铁路突然被炸的原因，波兰谴责了俄罗斯，而俄罗斯释放的信号是这件事儿不是我干的。作为反击，波兰关闭了俄罗斯在波兰的最后一座领事馆。波兰还对俄罗斯发出了最后通牒，称如果俄罗斯不停止针对波兰的敌对行动，俄罗斯在波兰的外交和领事机构就会被再次减少。不甘示弱的俄罗斯选择了以牙还牙，仅用类似的方式反击了波兰。就这样，本来就不对付的俄罗斯与波兰又一次起冲突了。还有消息称，俄军在乌克兰前线杀死了波兰将军，但这件事没有得到证实。俄罗斯军方称，在库尔斯克与顿巴斯前线，俄军发现了大量会说波兰语的雇佣兵。不少观点认为，如果俄罗斯决定报复北约，首当其冲的就是波兰。从这个角度看，普京下令要求俄军战机出动以敲打波兰，的确没什么值得奇怪的。至于波兰会不会向乌克兰派兵，暂时还不好说。但可以肯定的是只要波兰军队出现在乌克兰，俄军绝不会对其手下留情。一旦两国爆发直接冲突，局势就会失控，北约将被迫参战，3战没准会爆发。天亮播报的第2件事，日本本土突然大爆炸。据中新网报道，位于日本士兰市的日本制铁公司一家钢铁厂发生了爆炸，随后引发大火。据报道，工厂内升起了橙色火焰，随后还能看到蓝白色光和黑色浓烟。涉事钢厂附近的居民向消防部门报警，称听到了爆炸声。爆炸发生后，火势是四处蔓延。截至当地时间5时10分，已有14辆消防车和46名消防员赶赴现场进行灭火工作，但火势尚未得到控制。天亮播报的第3件事，日本和菲律宾有新动作。据京报报道，日本政府已就出口航空自卫队防空导弹03式地对空导弹事宜与菲律宾展开非正式磋商。相关人士透露，日菲2国政府已就导弹出口问题交换了意见，菲方明确表达了希望将其引入本国军队的意愿。不得不说，日方不但没有收回错误言论，还想出口武器。近年来，日方大幅调整安保政策，逐年增加防御预算，不断放宽武器出口限制，谋求突破性军力发展，这就是在找揍。天天想说，日本、菲律宾到底要干什么？大家一目了然。今天的蠢蠢欲动，明天就可能变成真刀真枪的冲突。真到那一天，俄罗斯能否再次顶住德国，尚未可知。意大利是否吃着意面先举手投降，我们不得而知。但可以确定的是日本一定会不复存在，执迷不悟，全境将沦为战场。